亚瑟文城市，亚瑟文是我都是台湾人的一个说法，而且的说法是阿斯旺 ，Aswan， 阿斯旺这个名字怎么来的？有两个不一样的说法，有人说，古代的埃及人说，化干石的名字是阿斯旺，所以呢，因为这个地方里面那个化干石比较多，所以可能是阿斯旺，就是有化干石的地方。另外的一个说法是，有的考古学家说，这个地方本来很早以前是一个市场、大市集，本地人的埃及人把他们的东西从埃及不同的地方搬到这个地方过来，然后呢，把非洲其他的国家的一些那个特产也运过来这边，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开始做买卖。法老时代的语言里面的市场的意思就是希望，希望。阿拉伯人到这个地方来翻这边那个说法的，所以呢，在这个名字的前面加一个二字母，就变成阿斯旺，然后呢变成了阿斯旺，所以呢有两个不一样的说法。反正我们在阿斯旺或者在亚瑟湾里面的景点总共有三个，今天会看到一个，明天还有两个地方的。今天我们首先会过来这座山，但是需要了解一下古代的埃及人从哪里把他们那个化干石盖盖出来、切子出来。这个地方里面这个特别特别的一个建筑或者特别的一个东西叫那个方尖碑，但是这个方尖碑没有完成，没有刻完。这个方尖碑在哪里？那边一块平平的一块石头在前面那里。反正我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个地方之前会问你们一下，方尖碑当然你们都知道了，是法老人古代的埃及人的一个建筑，有什么用法的？方尖碑在法老时代有三个用法的。第一个，方尖碑是这个样子的一个建筑，如果有人没有看过的话，上面是尖尖的，是那个小小的一个金字塔，然后呢有四方形的或者四边的一个建筑。古代的埃及人特别在法老时代新王国开始开采出来这种东西的，有三个用法的。第一个是最上面的这个部分是一个小小的金字塔，金字塔我们说过了，代表太阳光的一个建筑，意思是地面上的人崇拜天空里面的太阳神，这是第一个说法的，是一种那个宗教的用法的。第二个用法的是，四边都可以这个国王的那个生平或者攻击，可以纪念这个法老王。第三个用法的，在方尖碑上面写了很多那个国王的名字，所以呢可以纪念的一些那个国王的名字在它的上面的。有的考古学家说这些方尖碑另外的一个用法是，看一下或者算一下那个时间，通过这个方尖碑就可以算那个时间。但是现在的问题的，现在方尖碑最多的地方在哪里？意大利。意大利从埃及里面被偷走了或者搬走了，因为以前罗马人来过埃及，占领埃及700年的时间左右，所以呢埃及本来里面大部分的方尖碑已经搬到意大利里面去。全世界最有名的方尖碑在哪里？法国协和广场里面。全世界方尖碑最高在哪里？土耳其，奥斯曼帝国，奥斯曼帝国的时代从埃及里面搬走了，有33米高左右。全世界最漂亮的一根方尖碑还好在埃及里面，没有搬走，但是我们今天看不到了，就等到那个后天去卢克索的时候，在一个神殿里面叫卡尔纳克神殿里面才可以看得到。所以呢，方尖碑最多在意大利，最有名在法国，最高在土耳其，最漂亮还在埃及里面的。现在埃及里面的那个方尖碑总共差不多了有8根方尖碑左右。那么这些那个方尖碑现在在阿斯旺里面看不到了，都在那个卢克索或者在开罗那边。现在的问题的，或者应该说古代的埃及人法老人给我们留下来三个秘密的，古代的埃及人的文化里面有三个谜，到现在还没有揭开，还不知道了到底怎么回事。第一个谜，金字塔到底怎么建造起来，没有人知道了，没有具体的一个说法的，可以说到底有什么说法。第二个谜就是古代的埃及人的法老王的木乃伊到底怎么做，还是个谜，没有人知道。第三个秘密的方尖碑这个建筑怎么样开采出来，
怎么样你起来拍摄个名，到现在也没有人知道了。那么为什么很奇怪的，因为每一根方尖碑是一块石头，每一根一块石头，有的刚刚说了33米高，大概150吨重量的一块石头，怎么样给采起来，怎么样你起来。